今晚厦大百年校庆，林峰带来他的成名曲《爱不救》。林峰出生于厦门，96级建筑系校友，曾以一曲《爱是永恒》获得厦门大学十大校园歌手第一名。在厦大85周年校庆也参与了母校演出。彼此更自由放手，其实我绝非爱得不够放手。除此之外，林峰还发文祝福母校，愿母校在怒江之畔永续南墙之音，再战至善芳华，是值得骄傲的学长没错了。